来，中，够了中，来了，这个大了。挑战荒野钓鱼30天，与几名钓鱼佬共同竞争10万大奖。各位老总 ，Good morning。今天挑战已经来到了第8天，现在温度越来越低。昨天晚上人行了好几次，终于是天亮了。目前我兑换的物资呢，还有7两米左右，2包盐，算是选手之中最富裕的一个了。并且我现在的鱼货还是排名第1。今天给自己设个小目标：2斤红薯，1包辣椒面，2个苹果，6斤鱼就可以了。以现在的鱼情，不能奢求太高了。有了目标，我们就朝这个方向努力就行了。加油！好冷啊，各位老总，我们已经到钓位了。早上我们先进行古麦斗钓，看有没有运气碰到一条7、8斤的，1条就可以完成目标了。高里头，这只杆子轻，抛头要轻松一点。哎呀，太冷了，各位老总。早上7点钟钓到现在10点，动都不动一下，看来要改变战略了。今天6斤鱼的目标必须要搞到手才行了。走，各位老总，今天直接上最后的绝招了，要么空军随你们一起，要么暴富，过上大鱼大肉的日子。想要暴富，先挖路。各位老总，钓台一搭好，准备大杀四方的，结果呢，小虎打电话去换物资。作为主裁判，不去也不行。哎，事真多，先去给他换了。放5斤鱼货多少？5斤5.37， 5.37，4斤6两，刚好5斤。对呀，正好5斤。哎呀，不得了啊！4斤6两可以换5斤的物资，那肯定啊，一个人吃饱，全家不饿。先来张刮刮乐先。要我就直接来2张。先换1斤的大米。哎，虚晃一下，换大米就称大米，副裁判称。我不拿，等一下又指手画脚。各位老总，跟他们把物资换回来了。胡蜂的嫩玉米，高里头，再来点古麦。看这种架势，你们应该知道我主要是攻的什么鱼种了。要么就暴富，要么就空军。一切准备就绪，给你们介绍一下今天的装备。杆子呢，就选用这只9米的卧顶王者神剑3代大物杆轻量版，主线3.0，子线2.0，子线2米对折。高里头，先从个4米开始搂，前期频率搞起来，呼风打窝，越钓越多。各位老总，你看下雪了，哈哈！你们以为是下雨是吧？其实不是雨，它是雪啊，小米雪。哇，难道今天要暴富？哎，完了，各位老总，抽了一天，一口没有啊！到底是哪个环节出问题了呢？你说位置，这边是个小弯折，这边就是组合到了，离得不远。第二，这又是一个坎位，水深也够。第三，找水深，从1米找到9.5米了，还是一口没有，我都搞不懂了。哎，实在冷得着不住了，先回去搞点吃的，现在饿得前胸贴后背了。哎呀，这个天又下雪了，冷得不行了，先搞点稀饭吃。米搞里头，现在鱼情太艰难了，少放一点，只要能续命就 OK 了。还可以做2餐。哎，出锅。哎。
这么冷的天气能喝上稀饭，真是人间美味啊！你们根本体会不到。不买了，老表过来吃。老表，天气太冷了，搞点八加一防下寒啊。毛布啊，哎，来走一个。可以哦。当然啊，每一滴不低于5年陈酿，这是草本白酒，醒酒快，负担小，不打头，又不影响第二天钓鱼，最适合我们这种又菜又爱喝的人了。来这里，来，爽啊！哎，没吃饱啊，各位老总，但是问题不大了。无论天气怎么样，我们还是去钓位上奋斗，要不然明天又没有鱼去换物资，这怎么得了啊？走，来，中各位老总来了，终于来了，喂，这个不小，喂，大哥，哎呀，在恶劣的天气也要奋斗啊！不小，我稳住，线比较小，1.2配0.6，喂，哇，大板鲫吗？进来，哎呀，终于了，各位老总，哎呀，本以为今天要空军了，要管理一下表情，不能太夸张了。哎呀，鲤鱼拐子一尾，各位老总，这它不得有差不多2斤是吧？多个粗尾，入高里头进去，妥了，嘿，继续，来，中，各位老总来了，这个大了，这个大，耶，来，鱼在上面挂底了。你看，鱼在上面，就是挂了一只钩在上。哎呀，怎么会这样呢？可惜了，要炸我！你看吧，挂了一颗在上面，断了。来，中，各位老总来了，应该不大，什么鱼？小花菇一尾进去，来，中，跟老总来了，这个也不错，哇，还在腰线，稳住，你们听一下这个线绳，哇，手太冰了，直接划手，喂，大哥，呦，力量这么好啊，哇，这是好大一个。没朝对，朝直线了，哇，哎呀，这个不小，这个有1斤多了，看来今天的目标6斤鱼还是比较有希望的，各位老总。怎么说，各位老总，你看这么大一个前尾部，1斤多，差不多2斤了，多个村。哎呀，太冷了，各位老总，没有口了，先烧点热水来喝一下。哎呀，每天晚上睡觉之前必须要把脚烤热了之后才能睡，要不然根本没法睡，脚都麻木了。本来今天是有机会达到6斤的，结果呢，给我机会不中用，直接挂底脱了。哎，可惜了，各位老总，赶紧睡觉，明天赶车口。今天就暂时接到这了，各位老总，再见。